妻子在火车卧铺偷人，被我抓现行。他泪流满面，求我原谅，却仍死性不改。我不再心软，让他付出应有代价。向来节俭的他，这次回乡过年，竟破天荒地选了软卧。我好奇地询问他为何突然变得慷慨，他只是随意地应付了几句。直到我在卧铺上沉睡，半夜被尿意唤醒，却意外地听到了妻子与一个男人的交谈。你怕什么？他睡熟了就跟头死猪，连雷都惊不醒。那个男人的声音听起来似曾相识。年关将至，老婆突然提出要同我一道回乡过年，这让我颇感意外。过去，老婆总是对我老家的遥远路程、花费以及那些她不太喜欢的亲戚感到不耐烦。自我们步入婚姻的殿堂以来，回老家的次数寥寥无几。有了孩子后，更是一次都没去过。偶尔父母想见孙子，还得长途跋涉前来。更出乎我意料的是，老婆这次竟然买了4张卧铺票，而不是像以往那样只买硬座。面对我的疑惑，她解释说这样带着孩子出行会更加方便，车厢门一关，孩子也能睡得更舒适、安全。我被她的理由说服了。上车后，我们安置好孩子，我也爬上了卧铺准备休息。突然，一阵尿意袭来，我不得不起床解决。然而，就在我准备下床时，耳边传来了难以言喻的声音。这不是我老婆的声音吗？我屏住呼吸，仔细聆听，她还在那边催促：快点，别担心。她睡得跟死猪一样，醒不来。接着，一个男生回应：小骚货，等不及了，我这就满足你。咱们这几天就这一次机会，到了老家再想这么干可就难了。这男生听起来怎么有些熟悉？有什么难的？我让他去给我买吃的，到时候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他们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我再也忍无可忍，跳下床，怒吼一声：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，还要不要脸？他们显然没想到我会醒来，愣在原地。那个男人突然起身，推开门逃了出去。我一时没反应过来，没能拦住他，但他跑了。我老婆可跑不了，她赤裸着身体，蜷缩在卧铺上，颤抖着问：你怎么醒了？我要是不醒，岂不是错过了这场好戏？快说，那个野男人是谁？让他回来。哎呀，我那位柳兰啊！他那坚定的意志就像石头一样，硬是不肯开口。别逼我动手，我真的会打你。我怒火中烧，快要控制不住了。来呀，现在可是在火车上，公共场合呢，你敢动我，我就叫警察来抓你。你儿子还在旁边睡觉呢，难道你想让他看着他爹因为打人被警察带走？柳兰毫不畏惧，她清楚我在乎面子，不可能让事情闹大，让大家知道这顶绿帽子，所以她现在无所畏惧，甚至还在挑衅我。你这不要脸的，难道不觉得羞愧吗？你脸皮厚到连羞耻感都不知道是啥了吧？我羞愧，我丢人。柳传闻，真正该羞愧该丢人的是你。你天天忙得跟啥似的，外人还以为你是国家领导人呢。结果呢，赚的那点钱，连件像样的衣服都买不起。你现在还不知羞，还敢来指责我？柳兰这番话，估计是憋了很久了。平时说话还磕磕绊绊的，今天居然能这么流畅地说出这么长一串。你要是再不解释，咱们现在就下车，立刻离婚。你以为你想离就能离？现在离婚都得有个冷静期，得双方都同意了才行。我就不离，看你能拿我怎么样？你背着我和别人好，还想冷静期？我让你立刻净身出户，你有证据吗？没证据，我就告你诬陷。现在我才看明白，柳兰这脸皮厚的可以，就算被我捉奸在床，
他还一副理直气壮的样子。我可不想在众人面前出丑，也不想让我儿子知道他妈妈干了什么下作事。我一路上都憋着，火车一到站，我就紧紧抓住柳兰的手，把她拉回家，直接拖进屋里。快说，跟谁鬼混了？柳传闻，你弄疼我了，快松手！老娘跟你没完！这是怎么了？你们俩吵什么呀？传闻，你一个大男人，让着点你老婆吗？我老娘听到动静，颤颤巍巍地迎上来。妈，我心里有数，你别插手了，以后我会告诉你具体情况的。我实在不想让年迈的母亲知道这种丑事，不想让她这么大岁数了还为我操心。夫妻之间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呢？哎，你看到你孙子没？他也回来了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我一早就给你们炖上了你们最爱吃的鱼，就等你们吃饭呢。说完，他推了推我，快去把兰兰叫出来吃饭。妈，这件事你就别管了。我不耐烦地应付了一句，等我们吃完了，我会给他送饭进去的。那好吧，那咱们几个先吃饭。家里准备的饭菜很丰盛，我吃得津津有味。吃到一半，娘就不让吃了，你先去给兰兰送饭，别把她饿坏了。娘一直都是这样，千方百计维护她的儿媳妇，每天都担心我们夫妻感情受影响。可是即便如此，也阻挡不了柳兰这个贱人出轨。我无奈，只能盛了晚饭，加上菜，走到我和柳兰的卧室。见我进来，她像疯了一样扑上来。你死哪去了这么久？现在赶快给我跪下道歉，我才会考虑要不要原谅你。我端起饭碗，自顾自地吃了起来。你这个王八蛋，我是你老婆，你就这么对待我？柳传闻你不是人，你还记得自己是我老婆？你知道自己是我柳传闻的妻子，还跟别的男人鬼混？柳兰，你还要不要脸？11年前，我与柳兰的相识，那时候我正站在一所专科学校的大门口，手里摆弄着水果摊。柳兰那会儿还是该校的学生，说来也怪，她偏偏中意了我，对我发起了狂风暴雨般的追求。当时我内心是拒绝的，毕竟她是受过教育的人，城里长大的，而我一个文盲的乡下人，我们之间似乎隔着难以逾越的鸿沟，又怎能走到一起呢？然而，柳兰坚定地要与我相伴，她夸我志向远大，责任心强，连学校的同学们都对我赞不绝口，说我将来一定能成就一番事业。终究，我还是没能抵挡住她的魅力。3年后，我们步入了婚姻的殿堂。婚后，我方才得知柳兰的父亲因赌博欠下了巨额债务，债主甚至追到了家门口。我毫不犹豫地拿出了我所有的生意积蓄，帮他家渡过难关。那时，他眼中含泪，承诺要用一生来报答我。然而，这才几年的光阴，他却背叛了我，与别的男人有染。当我撞见这一幕，他竟然还能如此理直气壮地反驳：“柳传闻，你个孬种，你自己无能，还要怪老娘有眼光。”我气得浑身发抖，但还是迅速地吃完了剩下的几口饭。你要是不告诉我那个男人是谁，我就把你的丑事公之于众，哪怕我的脸面不要了，也不会让你们好过。你可以试试，我跟你的事没完。他被我的话震慑住了，愣在那里，不敢再吐出一个字。整整1天，他怒气冲冲，连家门都未曾迈出。饭未进，水未沾，入夜，我将孩子安置在父母房中，让他们陪伴孩子安眠。我独自抱起被褥，返回卧室，铺好床铺，一头扎进梦乡。柳传闻，你这行为可算婚内冷暴力，违法的。告诉你，你还有资格给我脸色看？你这是自作自受。我没再搭话，沉沉入睡。
天刚蒙蒙亮，柳兰的态度突然转变。传闻，我知错了，你就原谅我这一次，行吗？你老实交代，那个男人是谁？你们俩勾搭多久了？传闻，别再问这件事了，好吗？我保证以后绝不会再和他有任何联系。你现在还想着瞒我，看来是还没吃够苦头。我头也不回地走了，不顾他在后面苦苦哀求。我全说。虽然我表面上装作冷漠，但其实心里早已软了。毕竟我们夫妻多年，我并不想真的和他离婚，只是希望这次能让他有所收敛，以后不再犯错。他泪流满面地哀求着，我真的知错了，能不能宽恕我一次？求你了。那你必须坦白，那个男人究竟是谁？你们俩是如何搭上线的？这种关系持续了多久？他话音颤抖，向我吐露了实情。他告诉我，那个男人是个销售员，当初上门推销时与他相识，一直对他进行诱惑，他最终没能抵抗住，与那个男人发生了不正当关系。我明白我对你造成了伤害，但自从我们第一次之后，他就一直威胁我，如果我不继续满足他的要求，他就会将这一切告诉你。我真的很害怕你得知真相，我想保护好我们的家，所以我才一直隐瞒，一直在找借口自我安慰。我知道我辜负了你，但传闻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他泪如雨下，我面无表情地走近他。你真的能断绝关系吗？能保证不再犯同样的错误吗？我保证，我绝不再犯。传闻，请你相信我，我们共同走过了10几个春秋，这份感情来之不易，我依然希望能够和他一起好好的走下去。春节的余韵尚存，邻里间的走访成了家常便饭。那日，我正与儿子在屋内享受亲子阅读时光，忽然耳畔传来了一阵熟悉的谈话声，这声音我再熟悉不过，竟是那日在卧铺上与柳兰缠绵的那个男人的声音。野汉子竟然找上门来了！我怒不可遏，冲出门外，却见一个男人正与父母亲密的交谈。表哥，来人竟是我大姨家的哥哥。我们家关系一直很好，又在同一座城市打拼，平日里互相扶持，逢年过节来我家做客也是常事。心中的疑虑顿时烟消云散，看来我是过于敏感了，难怪在车上听到那个男人的声音觉得耳熟，却一时想不起来是谁。原来是他的声音与表哥有几分相似。既然来了，父母自然不会让表哥空手而归，他们准备了一桌丰盛的菜肴，准备款待这位晚辈。然而，用餐时，我不经意间往桌下一看，却发现我的妻子与表哥的腿竟纠缠在一起。我瞬间愣在了原地。你们这是在搞什么名堂呢？我努力克制着自己的怒火。那桌底下紧紧缠绕的腿，一听到我的声音，马上就松开了。爸妈一脸茫然，不解地看着我，又出啥状况了？这是？柳兰一副惊慌失措的模样。我刚刚不小心在桌子下面碰到了表哥的腿，我还以为是传闻呢。表哥一副满不在乎的样子。哎呀，都是小事，没事，没事，大家来，咱们继续吃饭。哎呀，你看你这大惊小怪的，我还以为出了什么大事呢。妈妈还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忙着打圆场。一个是与我携手走过多年风雨的妻子，一个是我亲姨妈家的表哥，他们竟然背着我搞这种勾当。我必须得找到确凿的证据，才能和他们彻底翻脸，否则以他们这种无耻的程度，是绝对不会承认的。我回想起前几天柳兰还泪眼婆娑地向我保证，以后绝对不会再犯，会和我好好的过日子，现在却让我感到像吞了一只苍蝇一样恶心。他们之间的联络向来小心翼翼，
我曾翻查过柳兰的手机，无论是通话记录还是消息记录，都未留下一丁点痕迹。看来他们每次联络后都会立即清除记录，想要抓到确凿的证据，唯有靠我亲自制造机会。一想到我得亲自策划帮助我老婆出轨，我就感到极度反感，甚至想吐。这次我绝不会再忍让，一旦掌握证据，我就要立刻和柳兰离婚。作为男人，我无法忍受他一次又一次地给我戴绿帽子，而且他的外遇对象竟然是我的表兄。我以要和老家的旧友多聚聚为由，推迟了回家的时间。柳兰没有怀疑，毫不犹豫地同意了。她自然不会犹豫，我早就了解到，我的表兄张成因为家里一个亲戚去世，需要帮忙处理葬礼，今年也要晚些回家。我主动提出晚点回家，对柳兰来说，意味着她有更多的机会和张成偷情，她肯定是求之不得。我购买了摄像头，安装在了我和柳兰的卧室各个角落，并告知柳兰后便假装出门了。但我并没有真的离开，而是选择在附近隐蔽处蹲守。正如我所料，不久柳兰也从家里出来了。她以前总是嫌弃我的老家，觉得那里脏乱，人们素质低下，还缺乏娱乐设施。过去我想带她回老家逛逛，她总是坚决拒绝。然而现在不需要我邀请，她自己就主动出门了。我保持着适中的距离，悄悄跟踪她。果然，她来到了村里一个死胡同，那里已经有人在等她了。考虑到进入死胡同可能会暴露，我没有跟进，而是远远地观察着等待她的那个人。应该是张成无疑。我拿出手机，拨通了柳兰的电话。喂，老婆，是我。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还能在哪儿？当然是在家里睡觉啊。尽管他就在离我不远的地方，但他的语气异常坚定，即使我不愿相信，现在也得确认，他确实再次背叛了我。或者可以说，他上一次的保证，对他来说，根本无关紧要，只是为了哄骗我而采取的权宜之计。我是想告诉你，今晚我不回家了，要和朋友们喝酒，回去怕打扰你们，就住在我朋友家了。真的吗？他的声音听起来很惊喜，但随即他也意识到了自己的失态，急忙补救。你能和朋友们关系这么好，真是太好了。那你少喝点，注意安全呢。电话一挂，他们俩又肩并肩地走了出来。我蹲在砖堆后面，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他们。他真的说今晚不回家了。他说了，你就放100个心吧，那家伙绝对不敢骗我。行，那我们就去你那里。我也怕咱们这样招摇过市，要是被熟人撞见就尴尬了。有什么好尴尬的？难道我就那么见不得人？要是被人看见了，我就立刻跟家里那个窝囊废离婚，当天就跟你领证。等等，再等等，等我攒够钱，给你和孩子一个富足的生活，到时候再跟他摊牌。你放心，我怎么能让我儿子被别人养大呢？好，那我就等着你了。他们越走越远，后面的对话我已经听不清了。我握紧了拳头，脑子里嗡嗡作响。我一再的忍让，换来的却是柳兰的不知悔改。而且，听他们的对话，我含辛茹苦养大的儿子，竟然不是我亲生的。儿子今年已经7岁了，难道他们已经背着我鬼混了7、8年？确认他们已经离开，我也赶紧从砖堆后面钻出来，跑到村里唯一的宾馆，开了个房间，打开手机，查看家里的监控。趁柳兰不在家的时候，我在客厅和卧室都装了微型摄像头，监控不仅能捕捉画面，还能记录声音，清晰的就像在耳边低语。我的目光很快就捕捉到了2个身影在监控镜头下出现，在客厅里，
他们保持着礼貌的距离，举止得体。但一进入卧室，他们立刻变得亲密无间，在我的床上紧紧纠缠，如同两条缠绵的蛇。张成带着担忧的语气问：“他不会突然回来吧？”柳兰显得毫不在意，轻蔑地对他耳语：“你这样真没意思，像个没出息的人一样。”张成反驳道：“你知道什么？小妖精，我这样说是为了增加点刺激感。”柳兰挑衅地回应：“那就让我看看这刺激是什么滋味。”看着他们纠缠在一起，我感到一阵恶心。我赶紧保存了视频，然后像逃命一样冲出宾馆，一路狂奔回家。我一脚踢开卧室的门，将这对狗男女逮个正着。柳兰惊慌失措地跳起来，难得的羞耻感让她用被子紧紧裹住自己。她结结巴巴地问：“你不是在外面喝酒吗？怎么突然回来了？”我冷笑回应：“如果我不告诉你我不回来，怎么能欣赏到这出好戏？”柳兰气愤地质问我：“你骗我？你连自己的老婆都骗，你还是不是男人？”我心中愤怒至极。他背着我和别的男人上床，还敢质问我？张成急忙解释：“表哥，你听我解释，这只是一个误会。”我忍无可忍，冲上前按住张成，一拳又一拳地打在他的身上。柳兰在一旁尖叫着，试图阻止我，但她的力量在我这里微不足道，只能哭着求我：“老公，别打了，他是你哥，我们是一家人。”我冷冷地回应：“一家人就可以随意背叛吗？”我无视他的哀求，继续用力揍打张成。张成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只能连连求饶。外面的父母也听到了动静，纷纷赶来询问发生了什么事。他们一看到张成和柳兰在床上的不堪场景，立刻明白了一切。母亲惊呼：“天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造孽啊！”我打累了，停下手来：“我们离婚吧。”妈妈总是在一旁劝解：“离婚怎么能这么草率呢？咱们好好谈谈，孩子都这么大了，你好好和兰兰沟通，咱们以后好好相处，行不行？”尽管柳兰平时对我妈妈总是挑剔，但在这种时候，她还是想要帮她说好话。然而，她的劝说反而让我更加生气。孩子根本就不是我的。柳兰在一旁惊讶地叫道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这一刻，我无需多言，真相已经大白。我真是个彻头彻尾的傻瓜。妻子背着我和别人好了7、8年，孩子也养了7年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柳兰支支吾吾地说：“我们都是一家人，孩子是谁的真的那么重要吗？这个孩子也是你的血亲，你为什么非要这么较真呢？”事情都到了这个地步，他居然还指望我能回心转意。看到我冷笑不止，他又说：“你就不能装作什么都没发生吗？为什么要毁掉这个家呢？”直到现在，他还是不知道自己错在哪里，甚至还想把责任推到我身上，真是可笑。我现在不想和你废话，快把衣服穿好，我们赶紧离婚。柳传闻，你这人真让我失望，连咱们这么多年的夫妻情分都不顾了，你竟然要离婚？你可得想清楚了，别到时候后悔莫及。柳兰气得脸色发青。后悔？我摆脱了你这样的女人。我只会大笑3声。我后悔的是这么多年来竟然没发现你的丑事，我后悔的是上次竟然轻易地放过了你。我们回到了城里，孩子也跟着我们。本来我想把孩子交给张成带走，但我爸劝我，还是先做个亲子鉴定再说。毕竟养了快10年了，怎么可能没有感情？把孩子交给别人，我还是有点不甘心，所以还是决定听我爸的。回到城里，一推开门，就看到丈母娘和老丈人已经在屋里等着了。看到我进来，立刻皱着眉头质问我：“听说你要和兰兰离婚，谁给你的勇气？敢说这种话？”
柳兰一家一直看不起我，觉得柳兰有文化，而我就是个文盲，连个广告都看不懂。尽管我帮他们还了债，这些年也一直承担着他们的生活费，但他们还是看不起我，觉得我配不上他们的女儿。柳兰出轨被我抓了个正着，我想和她离婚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丈母娘的脸色变了变，看来这件事柳兰没敢告诉她，但她很快就恢复了高傲的神态。我女儿找个男人怎么了？你连字都不识，平时忙起来连家都不回。我女儿找个更好的男人不是很正常吗？你本来就是高攀我女儿，别说她和别的男人在一起，就算她想把男人养在家里，你也应该忍着。就是我们女儿嫁给你这么多年，就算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一个姑娘家的青春全给了你，你现在还想翻脸不认人？柳兰看到我坚决不松口，也生气了。爸妈，别拦他，离婚就离婚，我和阿成在一起，我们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你那个男人是干什么的？丈母娘问道。工地里搞工程的。哎呦，那可有钱啊，比你现在这个穷酸相的男人强多了。一听说张成有钱，这两个老东西立刻换了一副嘴脸，迫不及待地催我们赶紧离婚，巴不得马上就能过上更有钱的好日子。哎，现在这时候，我真没心情再去提醒他们了。那些从农村出来的，都30好几了，连个伴儿都没找到，还想当什么有钱人的大老板呢？张成他爸和柳兰他爸，那真是一对臭味相投的种，两个都是赌鬼，家里欠了一屁股的赌债，到现在都没还清。我妈都劝过大姨好几次离婚了，可大姨就是死心塌地，怎么都不离。在这种父亲好赌、母亲没脑子的家庭里长大的张成，说实在的，他还不如我呢。他那所谓的在工地搞工程，其实就是干些搬砖的粗活。这小子跟他爸一个样，平时也喜欢赌2把，在我们村里都出名了。我平时不爱在背后说人家坏话，所以也没跟柳兰提过这些事。可我没想到，柳兰居然被他给忽悠了，还以为他是个有钱人。不过现在，我也懒得戳穿他们一家的美梦了，这样离婚反而更省事。可能是想着好日子就要来了，柳兰也不跟我争了，直接同意净身出户，把家里的财产都放弃了。孩子的事儿他也承认了，说是他和张成生的。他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每次都吃避孕药，因为他觉得我没什么本事，不想给我生孩子。只有跟张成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才不吃药。他觉得张成有谋略，有远见。从第一次见到张成，没多久两人就勾搭上了。他一门心思想着赶紧给张成生个儿子，好让自己以后也能跟着发达。我当然不能让他失望，做了亲子鉴定，确定孩子不是我亲生的之后，我二话不说就签了离婚协议，把他们一家都赶了出去。以后我不用再养着一家子吸血鬼了，手里也有了更多的闲钱，可以好好做生意了。没了老婆孩子，我可以把心思都放在赚钱上。这些年我也攒了不少经验，只是之前赚的钱都要给柳兰和她一家花，没机会扩大规模。现在我把钱都投在生意上，很快就赚得更多了。没几个月，我就从小摊贩变成了能在商业街租下一家店铺，自己做起了生意。这些事我在心里已经演练过无数次了，现在做起来已经驾轻就熟，所有的一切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我的事业正蒸蒸日上。当我开设第6家分店时，我偶遇了柳兰。虽然只过去了短短几年，却感觉像是跨越了漫长的时光。她已经容颜不在，曾经风华绝代的少妇，如今已变得满脸沧桑，仿佛瞬间衰老了数岁。她的头发中夹杂着银丝，看起来比过去苍老了许多。
手里领着一个大约4、5岁的孩子，大概是在我们离婚后不久就与张成有了这个孩子。他的怀里还抱着一个，似乎还在哺乳期。他显然是特意来找我的，直接走进了我的店。他穿着破旧，身上散发着难闻的气味，一进门就引起了店员们的注意。他们急忙上前阻止，我立刻制止了他们。您需要点什么？我问道。传闻，我们还能重新开始吗？我后悔了，我还是想和你一起生活。我不禁笑了，不知道他哪来的脸皮，现在还好意思对我说这种话。柳兰，你自己做过的事你自己不清楚吗？我们结婚后，你和别人有了孩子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和我好好过日子？现在看我生意兴隆，就想让我来承担后果，你是在开玩笑吗？柳兰突然跪倒在地，我后悔了，求求你原谅我。店外很快聚集了一群人，好奇地围观起来。我赶紧让店员扶他起来，将他带到我们存放货物的仓库。他哭得泣不成声。我错信了张成，他就是个混蛋，他赚的钱全拿去赌博了，输光了就回家打我和我们的孩子。我真的受不了了，只能来找你，求求你救救我，看在我们曾经10几年的感情上，救救我吧，我已经走投无路了。我可没被打动。柳兰，你应该明白，自打你决定和他同床共枕，即便我警告你，你仍旧执迷不悟，我们之间就再无情谊。他似乎还想说服我，但手机的铃声突然响起，他立刻变得慌乱不已。电话一接通，可能是手机质量太次，张成的吼声透过电话，即便我站在2米之外也能听得一清二楚。你到底死哪儿去了？怎么到现在还没把饭做好？你这件骨头是不是不打就难受？抱歉，抱歉，我这就去，立刻就回。别生气了，5分钟之内给我滚回来，否则今天我打断你的腿。柳兰挂断电话，带着哀求的眼神看着我。我摇了摇头，没门。她见我如此坚决，只能带着孩子泪流满面地离开了。2小时后，我突然接到一通电话，求求你，来救救妈妈吧，她快被爸爸打死了，求求你救救她。我好害怕。我一听这声音就认出来了，他曾是我多年心爱的儿子，即便他的声音已经变化，我依然能辨认出来，那是我曾视若珍宝的孩子，我怎能不认的？现在他哭着求我，我怎能拒绝？告诉我地址。我带着警察赶到柳兰家，破门而入时，他已经气息奄奄，张成双眼血红，还在疯狂地殴打他。我就知道你和他还没断干净。原来柳兰带孩子回家后，孩子忍不住说出了妈妈去见了一个男人，还求那个男人救救他。张成立刻猜到柳兰是去见我，于是毫不犹豫地对他动手。他和我不同，我当年再怎么生气，也不愿对女人动手，但张成这种人，却把打女人当作展现男子气概的方式。如今柳兰找我的事被他逮个正着，他自然不会放过。警察想把柳兰送往医院，他却死活不让，声称家里1分钱也拿不出来给他治病，除非有人愿意出钱，否则就算柳兰死在家里，他也不同意送她去医院。警察自然不会理会他的风言风语，迅速拨打了急救电话，并且把张成押上了车。我打算转身离开。爸爸，背后传来了一个稚嫩的声音。我回头，目光落在那个孩子瘦弱的脸上。你应该叫我柳叔叔。你是不是不会再原谅妈妈了？每个人都必须为自己的行为承担后果。看着那曾经自信满满、被我宠坏的孩子现在如此胆怯，我心里也有些不是滋味。或许你可以去你奶奶或者姥姥家暂住。孩子低下头，眼泪滑落。爸爸赌博，偷偷把姥姥的房子抵押了。
姥姥现在没有家了，只能躲到别人家地下室去住。我愣住了，那2位老人一心希望女儿嫁给有钱人，让他们过上富裕生活，嫌弃我挣得少，不能给他们大把的钞票。当他们终于找到了满意的女婿，却发现连个落脚的地方都没有了。这难道不是报应吗？孩子抬起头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做我的爸爸。我叹了口气，眼睛不由自主地湿润了。真可惜，你妈没有你这样的好眼光。后来，我邂逅了一位姑娘，她是我搭档的女儿，天真烂漫又沉稳大气。初见之时，我便被她的魅力深深吸引。她了解我的过去，能够理解我，安慰我。不知不觉中，她走进了我的心里，占据了我所有的空间。也是在遇到她之后，我才明白爱可以填补许多差距。她对我的日常充满好奇，每天催促我分享生活中的点滴。她还拉着我走进她的生活，带我去看最新的电影，听最潮流的歌曲。我虽然不擅长这些，但她从不嫌弃，总是耐心地向我解释。她常说，只有相互尊重和迁就，生活才能长久。我觉得她说的非常对，我们的爱好或许不同，但价值观大致相同。我越来越对她的生活感兴趣，开始了解她的喜好和乐趣，为她挑选喜欢的礼物，选择她喜欢的约会地点。我甚至觉得她已经驯化了我，但我却乐在其中。曾经，柳兰对我不屑一顾，嫌我无知粗俗，不懂风情。但现在，我遇到了愿意拉我一把，带我领略新世界的人。我们结婚了，不久后，她怀孕了，为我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女儿。我对这个小生命充满了喜爱。我过上了梦寐以求的生活，家庭和睦，彼此深爱。我所追求的并不多，只是一个和谐美满的家庭。但即便是这个愿望，也是我多年寻觅才得以实现。很多人一生都无法实现这个愿望，我算是幸运的。我很感激，我愿意为这个家付出一切。后来，我也听说了柳兰的消息，她还是没有和张成离婚。准确地说，是张成不同意离婚。他曾向法院提出离婚申请，但张成不同意，整日上门闹事，让他无法工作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撤销申请。柳兰父母的房子被张成赌博输掉，他们无处可去，想要投奔女儿，却被张成先收留，在偷光积蓄后赶出家门。柳兰想阻止，却无法阻止，还被张成打得晕死过去。2个老人又急又气，又失去了钱财，最终被冻死在街头。我不知道他们是否后悔。如果当时柳兰没有贪图张成的老板身份，而是选择和我在一起，现在的生活或许不会如此凄惨。但如果我们没有离婚，我所有的钱可能都会被柳兰拿去补贴她的家庭，甚至花在张成身上。我手里没有钱，就没有机会扩大生意规模，也就没有今天的我。所以说，世间的事，谁能说得准呢？我现在只想好好奋斗，让我们的家变得更好。身体恢复后，我的妻子也在忙着创业。她说她不甘心只做一个家庭主妇，她要有自己的事业。我自然全力支持，甚至开始放慢生意的扩张，以便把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家庭中。我会尽我所能，保护好这个充满爱的小家庭。